一大清早，当你还留恋在梦乡时，大安森林公园里已经非常热闹了。习惯早起的民众陆陆续续到来，由伸展筋骨、活动身躯，展开新的一天。健走、慢跑、打篮球、太极拳、气功、健身操等等，大清早的公园内充满了五花八门的运动项目。这么多的运动，选择自己喜欢又适合的运动是很重要的。不想太剧烈的人，可以选择较为缓慢柔和的太极拳、气功等等。若是想要尽情挥洒汗水，打篮球就是不二首选。如果想走中庸之道，也可以选择慢跑或健身操。选择对的运动，才能持之以恒，达到锻炼身心的效果。看到大安森林公园里这么多人为了身体健康在努力，又逐渐迈入夏季的减肥热潮，是否激发了开始运动的想法呢？坐而言不如起而行，立刻前往附近的公园，寻找一个适合自己的运动，养成健康运动的好习惯吧。